我们从最近所有不管是家里发生重大事情，我们所谓的重大事情就是有人这个游戏规则就是这个衣服脱掉了，所以衣服就是肉体，这个肉体就像一个载体结束了，甚至发生非常多的非常多的生病啊，这生病也是一个类似的身体载体，还有防止纠纷的问题，甚至我们身体里面的眼睛出问题，耳朵出问题，鼻子身体的每一个部位，其实这个是在告诉我们整个大自然里面我们如何真正的重新架构呢？最重要你先学会我们自身本来就是每一个当下都是一个圆满清净的，所以我们要先有一个非常清楚的概念，这个概念性就是要完全植入在我们自身里面，所以我们会透过我们全身里面呢的设定。何谓设定呢？哎，这个是具足的啊，本具足的。那这一种就是叫我们心理学如何真正的超我，但是在心灵里面当中，因为它本来无一物，那这一物我们要怎么去重新架构？这个是要透过我们的意图，所以我们的白净生活管理科学比如说我们现在在谈话当中突然间飘过我们一个杯子，好，这个杯子再来呢，我们又透过一个兴许又飘过也是一个杯子，两个都是杯子，可是所呈现出来的形态样貌不同，这是要告诉我们呢，告诉我们就是我们身体里面所投射出来的所植入的种子不一样，所以你现在不管发生你的载体死亡或者是生病或者是防止种种问题，其实你应该要赶快速速回到我们佛事永明佛事来，我们要做这个流动，因为意识的流动才有办法将原来的载体重新架构消融，我们以自真自诚之心来学会，这才是最重要的。我们也看到呢今日会在台湾重新架构一则这么美丽的，就是看到前面这个叫戏水池啊，对，我们就是将这个戏水池里面呢每到呢这个天气有改变的时候，它就是重新将里面的这个水呢完全倒空，像我们人一样哦，杯子我们也可以去装满满跟倒空，这里面有很重要的跟我们下指令下来的时候的议题，我们这个载体所要呈现的是否你能够重新架构在我们的意图以及载体如何达到合一了。你愿意进一步的来学习的话，请你到永明佛寺山上进一步的来做意识的流动，让这个载体也就是让这个结构性的物质重新架构，这才是您我来到地球最重要的任务了。找回自身一定要有方法，但是这个方法要重复简单